应该还有余留的。严爸，我知道哈，我这个让舒阿姨们来，我把这个不能上哈，这个我刚才没有看到这个价格。然后舒阿姨们，咱这个行不行？这也是严爸爸的一份心意。然后昨天没有拍到的，咱今天抓紧时间去拍，行不行？再给大家上一波来，还是以昨天的那个，好不好？来好，3、2、1，你上车，上去了。真的，直播间叔叔阿姨，你们没看到实物，真的感受不到它实物的美，在镜头之下它展现不出来。但是真的这个东西，直播间叔叔阿姨也都懂，戴上咱的脖子之后，咱的意义是什么，对不对？抓紧时间，叔阿姨们，兄弟姐妹们啊，因为刚才呢，我看到有很多人昨天呢可能去没有拿到，然后呢因为喜欢，然后呢某些原因，或者说可能是喜欢的人太多了，没有去拍到。对，这样你们呢喜欢的，然后呢再去拍去拿，好不好？瑶瑶，这个是你给我的这些老子老妹儿兄弟姐妹们上了多少个？上了多少个？应该是上了10个。对，这样啊，那个兄弟姐妹们，9个。有一个呢，我要留给郭大哥，好不好？行，给郭爸爸。谢谢严兄弟啊。对，9个，咱们把话说在前头啊，只有9个，只有9个哟。十全十美，这10全10美里有我郭大哥的一份，好不好？谢谢爸，能够想着我爸啊，2个爸。昨天没有拍到的，今天速度去拍。今天的话就是给大家上一波哈，就是下了1个就没有了，好不好？应该显示的话还有个大约是3个，对，还有最后3个叔阿姨们，拍到的就拍到了，拍不到的话咱也没有办法，好不好？抓紧时间去拍刷，太好看了，我喜欢，没有人不喜欢叔阿姨们。这一个别管是多大年龄戴，男女老少全部都可以戴，真的特别好看。这边叔叔阿姨，你们也都可以通过镜头之下，你们也能看到上面其实有好多纹纹路路的，真的，你们到时候拿到手中可以好好看一看，真的特别的美啊，特别的美。对这个山水牌呢，兄弟姐妹们，我就话不多说，山为尊，然后呢有靠山，水为财，对，源源不断，对，是的。希望我所有的兄弟姐妹们吧，你们呢也能有山有水。对，家人们，我爸说的好不好？叔阿姨们哈，抓紧时间哈，还有一个叔阿姨们，速度去拍哈，还有一个喜欢的，昨天没有拍到的，今天的话又给大家上了10个。这个的话，叔阿姨们回去之后你们自己去看品质，自己可以去对比，好不好？对，这个的话真的，叔阿姨们，咱自己要去外面的话，这个至少都是4位数的，因为它真的特别的，哪怕从做工来说的话，真的非常的精美，非常的精细。回去之后你们自己看哈，还有一个哈，喜欢也不配送，叔阿姨们，我真的没办法，因为这个是物流那边决定的，不是我这边说了算的啊。有一些物流它可能是偏远地区，确实是叔阿姨们没有办法，好不好？来，速度去拍，叔阿姨们。好的，给姑父一个，好，来，这边叔叔阿姨真的，你们说带出去肯定有面儿，真的，我鹏以后我出去，对，我就挺直腰板，我就露着这。还有人问严爸是你们的什么人？叔阿姨们，来，严爸是什么人？打在公屏上。对，严爸是什么人？叔阿姨们，有不知道的，有刚来的，叔阿姨们，给你爸爸送一个好的，叔阿姨们，我都知道了，我知道了哈。看见没有？有打出来的了。小郭的爸爸是的。对。来，叔阿姨们，还有一个哈，还有一个。刚才的时候好像是有，我这边的话卡了一下，叔阿姨们，我这边好像卡了一下哈。对，还有一个哈，速度去拍，拍完这一个咱就没有了哈，就没有了。我看哈，哎呦，这滚动的太快了，太快了。没事儿，回去之后有任何不满意，可以就是说直接那个啥就行，叔阿姨们，咱都有7天的哈，有任何问题的话去联系瑶瑶，好不好？给你包着的哟。对，是的，叔阿姨们，抓紧时间哈，抓紧时间。还有一个了，家人们。不要像刚才的一个，等他下了车之后，你们说没有了，想要还想再上，他一定就抓紧机会，不要手慢拍了大腿哦。哎呦。没有了，哎，这次是真没有了。刚说完，话都没说完就没有了。叔叔阿姨，给姑父一个。这个事儿啊，我跟你说，有我严大哥在，
就是说现在我们呐，虽说见面时间晚，但是说这几天的接触，我们也正是亲哥们兄弟姐妹兄弟们，我看到了你们在打，说给姑父一个，你放心，兄弟姐妹们，有我严武在，我不可能厚此薄彼，不可能让我老张兄弟落了单儿，是不是？但是我得说一句，真的，就每当有好的东西前，我的老哥哥老姐姐们一直每天都在想着我，可想着你了呢。谢谢。没了，叔阿姨没们，了，没了，跑不了他。没了。我真的我也看到没了啊！姑父给你们出了很大的力水，对不是怎么还有没拍到的呀？哦，叔阿姨们还有没拍到的，没了，没拍到。哎呀，你看看瑶瑶，看看后台，看看有没有能发不出去的地方啊？你看一看。我看一眼哈，我看一下，叔阿姨们。对，来，我看一下吧。不止一个家。我哥也能看得到。